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。买啥？买几个来的嘛？你这么懒呐？我从六镇过来买炸鸡翅噻。反正回家要啊。都搬到这里来了。今天你过生日不？哎呀，他在生日哦。你要买点好菜不？大伯说找一个土鸭给你。大伯，谢谢大伯，我们在这里首先感谢大伯。路线，什么鬼呀？路线啊？什么鬼呀？你要多少钱？耶！什么鬼？到了晚喽，那到了晚喽，没有了晚吧？哪里喽？他是哪里的？腱子肉是吧？腱子肉那个是吧？就是红肉，尾巴没有。就是背脊那一块。不想放个卤肉的哦。嗯。不想放个卤，不想放鸭哦。鸭不切鸭哦。就跟那辣的嘛。帮我搞两顿门面，你真的。你要韭黄炒蛋吗？啊、女孩子喜欢吃这个炒蛋。可以啊，我们也可以吃嘛。韭黄炒蛋，我们搞点打算那个炒了腊肉的了。哦，对，大蒜炒腊肉。亮走了，够啊。嗯，捞一点东西。够了够了。焖韭黄，韭黄完了。完了，来广西多了，讲话都变了。咋没叫那个？得了，得了。得了。好菜呀、啊，今天全是好菜、啊。完了，暴露我爱吃什么了。嗯，把一个告多湖边鱼，湖边鱼啊，湖边鱼野鱼，等一下去江头去搞几野鱼。码头啊，码头那里有吗？有，就是他拿过来市场了哦、嗯。我叫他去拿嘛。哦，这个鸡怎么拔了毛，都开刀了，还会动的，你看，跳飞飞的是吧？好像飞嘞！买菜回来了，走。刚才呢？哎，好几个名字，鸡鸭鱼肉，鸡鸭肉，牛肉，牛筋。都放这里。对，好，我看一下啊，今天鸡、鸭、yeah. 鸡跟王八汤，去大伯那里，大伯说送一只那个土鸭，河边鱼，牛肉，牛肉，排骨，牛筋，韭菜蛋，腊肉，莲藕。莲藕，哇，好多、啊！还有个青菜，嗯，十全十美嘛，刚好十个今天，耶、嗯， yeah, 生日快乐！好，等一下，收拾一下，去弄一条大鱼回来，弄一条那个大河边鱼回来，看看还有什么样的鱼，怕去晚了没有？嗯，哎，下期见，走。Hello, YouTube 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农人 DJ 峰峰，谢谢你们喜爱我的视频，请持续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会给大家分享更多有关于农村原生态有趣的生活视频，感谢大家的订阅，请在我的视频下方给我留言，祝大家生活愉快。